现在是晚上半夜2点钟，这2条呢已经吃饱了，睡着了。我们家的这几条，哎呦，还在吃奶呢。咱家的飞狼也辛苦啊。很多的人觉得说，养各种各样的狗啊，都是自己的喜好。但作为我来说的话，我个人觉得就是，这可是咱自己的国犬呀，是吧？像什么贵州下斯犬啊，山东细狗啊，广西云南土猎啊，都是咱们国内比较好的犬。那么如果说咱们国内自己培育的话呢，那么山东莱州红啊，然后军警用的这个昆明犬的3大品系，我觉得都很好。虽然每个人有自己的爱好，但是我觉得弘扬咱们自己的文化，弘扬咱们自己的犬，让更多的人养咱们自己的犬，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值得骄傲的事，对吧？你觉得我说的对不对啊？